就一一被嚇走，驅趕奸黨回流，才是個成就。即使崎嶇難行，為爭取公允，強忍亦要忍。這小子天生太勇敢，太幸運，全力盡力糾正，要所有罪行立即停，全力用特強本領來為自由爭勝。用愛換取的最大能量，鬥志衝天的新氣象，讓世上充斥正義能量，沒什麼需要拯救和受傷，互愛便可得最大能量，有愛衝天的新氣象，讓世上充斥正義能量，以我的英勇機智來獲取，這世上一切為我鼓掌。